野生专注射箭选手唐志军在冬奥射箭项目闯进四强，出生之赌不畏虎表现让人印象深刻，获胜后场边却响起熟悉旋律。台湾观众一听好熟悉，这不是蔡依林的《说爱你》吗？天后本人也认证送上三颗爱心。熟悉的还不止这首，魔幻力量的天机也在汤包跟学长魏军衡上演台湾内战时播放，但原来这些都不是选手自己选的。那不是他选的啦、啊、哦，不是他选的，是大会选的。对，哦，所以是大会选的。那如果是你选，你会选什么歌？唐姐 ，Please Try Your Mind。如果要自己选，唐志军会选择西洋歌曲。至于台湾羽球好手戴资颖跟林洋配获胜时，会场内播放的也都是西洋歌。不过台湾歌曲其实也是场上大热门。歌手王心凌歌声在中国对上俄罗斯女排预赛时响起，曝光后连王心凌本人也转发贴出好几颗爱心。快节奏提振士气，开赛前排球场上还有这首天王周杰伦的《霍元甲》跟《阳光宅男》，没想到会场内还听得到防弹少年团的歌曲。BTS 风靡全球，他们新歌也常出现在获胜歌曲清单当中。各国体育好手自选曲，要在赛事中激发热血，也在网络上引起关注。TVBS 新闻连玉米洪一婷综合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要开启小铃铛哦。还有，下载 TVBS 新闻手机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